受伤了，你要干嘛？啊，林莎姐，什么情况？这哥们车坏了，我撞的。你们是什么人呐？啊，对了，我全责，该赔赔。懂了。好了，人都齐了吧？齐了。走吧。结业等于失业，趁着周末提前来这边找找工作吧。追心，三体一世。大叔，你没事吧？敢在这片叫空手道，当我死了吗？啊，知道我是谁吗？缠什么来着？陈银沙，记住了吗？我告诉你们，知道唐子晨吗？世界顶级高手，我能跟他硬刚整整1分钟。你这小瘪三15秒不到被我打成这熊样，知道规矩吗？在这片，要么把咱们泰拳馆踢了，要么俯首称臣。